为什么声音、光、无线电、交流电这些完全不同的物理现象背后会藏着同一种数学形状呢？这个形状就是正弦波。当你理解了正弦波，你就会发现那些完全不同的事物竟然可以用同一种数学语言来描述，这是一件多么了不起的事情。首先，什么是正弦波？正弦波的起点其实不是波，而是一个圆。想象有一个点正在圆周上匀速转动。现在呢，我们来观察这个点相对于圆心的高度变化。当这个点开始向上运动时，它的高度会越来越高，到达顶点以后呢，它又开始下降，直到它落到最低点，然后又再次上升。如果我们把这个点在每一个时刻的高度都记录下来，再按照时间顺序把这些高度连接起来，就会得到一条连续的、平滑的、不断起伏的曲线。这条曲线呢，就是正弦曲线。所以呢，我们可以把正弦波简单的理解成一个点在做匀速圆周运动时，在某个方向上的投影。那它只是从圆当中抽象出来的数学图案吗？并不是。后来物理学家们发现呢，正弦波之所以如此重要，是因为自然界当中大量最简单的振动都会呈现出这样的规律。比如一根弹簧，如果我们把弹簧拉开，然后松手，在不考虑空气阻力和摩擦力的情况下，弹簧不会停下来，而是会围绕着平衡位置来回的振动。又比如钟摆，当钟摆小幅度的偏离平衡位置以后呢，它也会来回的左右摆动。如果我们记录弹簧末端或者钟摆在运动的过程当中每一个时刻的位置，并且按照时间的顺序把这些位置连接起来，就会得到一条连续的平滑的正弦曲线，是不是很巧合呀？这种围绕着平衡位置按照正弦的规律来回振动的运动叫做简谐运动。不仅如此呢，声音的传播也是类似的。当音响在振动的时候，它会交替的压缩和拉伸周围的空气，使得空气压力会产生周期性的变化，一或高一或低。这种压力变化会一层一层的向外传播，最终到达我们的耳朵，这就是我们听到的声音。如果音响的振动频率单一且保持稳定，那么我们把某个位置的空气压力的变化画出来，也会形成一条正弦曲线。光和无线电同样没有逃脱这个规律，它们都是电磁波。电磁波的本质就是电场和磁场会在空间当中发生周期性的震荡，并且不断的把这种震荡向前传递。如果有一条频率单一的稳定的电磁波，我们记录它在某一个位置的电场强度随时间的变化，那么仍然会得到一条正弦曲线。所以呢，正弦波不是一种物质，也不是一种能量，而是一种描述变化的数学规律。那为什么那么多不同的自然现象会呈现出相似的变化规律呢？因为很多自然系统都存在一个稳定的平衡状态，当系统偏离平衡态时，就会产生一种想要把它拉回去的力量，偏离的位置越大，恢复力就越强。就像弹簧被拉开以后呢，总想回到原来的位置。但物体还有另一个特性，叫做惯性。当它回到平衡位置的时候，惯性不会让它立马停下来，而是会让它继续冲向另一边。等它再次偏离平衡点时，恢复力又会再次起作用，把它再拉回来。于是呢，系统就会在恢复力和惯性的共同作用下来回的运动。在不考虑阻力的情况下，这种运动就会保持相同的幅度和节奏，一直维持下去。即便在电磁波里没有力和惯性的参与，但变化的电场会产生磁场，变化的磁场又会反过来产生电场，两者是互相激发的，循环往复的，同样会呈现出周期性的变化规律。这里就很有意思了，既然弹簧、声音、无线电的变化规律和圆周运动的投影一样，都是正弦波，那我们可不可以借用研究圆的方法来研究这些自然现象呢？当然可以。我们上初中的时候学过当一个点在做匀速圆周运动的时候，它在竖直方向上的高度会随着角度的变化而变化。这里有一个很有趣的规律无论圆周有多大，只要转过相同的角度，高度和圆半径之间的比例都是固定的。比如呢，当它转到0度时，点的高度是0；当它转到30度的时候，点的高度是圆半径的一半；当它转到90度的时候，点的高度达到最大值，正好等于圆的半径。这个高度占圆半径的比例就是正弦函数。在数学上呢，我们把这个关系写成 sin 括号角度等于高度除以圆的半径。也就是说呢，只要知道了转动的角度以及圆的半径大小，我们就可以通过正弦函数计算出这个点相对于圆心的高度，而角度又等于点转动的角速度乘以转动的时间。于是呢，正弦函数描述的就不再只是角度与高度的关系，也变成了时间与高度的关系。真正神奇的地方来了，
这个公式能够描述的不只是圆，还包括所有的正弦波。假设呢有一个弹簧正在振动，那我们可以把弹簧振动的最大范围看作是圆的半径，把弹簧振动的角频率乘以时间，对应上圆的旋转角度。那么圆上那个点的高度变化就相当于弹簧的位置变化。于是呢，原本用来描述圆周运动的正弦函数就可以用来描述弹簧的运动了。这个公式就是描述简谐运动的方程。声音和电磁波都是同样的道理，它们虽然不是真的在做圆周运动，但只要它们的变化规律都是正弦曲线，那就可以共享同一套数学语言了。于是呢，一个最初用来研究圆的数学工具就跨越了几何、力学、声学和电磁学，成为了理解自然规律的通用钥匙。这也是为什么这些领域的教科书里会经常看到正弦函数 sin 的身影。但是呢，正弦波真正的威力还不止于此。真实世界里面的波动往往都不是一条干净的正弦曲线，我们听到的声音呢都是混合了各种频率的，我们接收到的信号呢也往往都是忽高忽低，甚至带着突变。那么面对如此复杂的世界，正弦波还有意义吗？当然有。200多年前，法国数学家傅里叶提出了一个非常炸裂的想法。他认为呢，几乎所有复杂的周期波形都是由许多条简单的正弦波叠加在一起的，就像一个再复杂的模型也是由一块块最简单的积木拼成的。正弦波就是构成复杂波形的最小积木。比如呢，一条方波看起来非常尖锐，但它其实是可以由很多条正弦波组合出来的。怎么组合呢？我们可以先画一条缓慢起伏的正弦波，再叠加一条振动更快、幅度更小的正弦波。叠加的规则非常简单就是在同一个位置把每条波的高度直接相加。如果两条波都向上，那它们叠加以后呢就会变得更高；如果两条波都向下，叠加以后就会变得更低；如果一条波向上，另一条波向下，它们叠加以后就会相互抵消。最终波形的高度取决于所有正弦波在这个位置上的高度总和。于是呢，我们可以利用这种增强和抵消，把原本凸起的部分往下拉，让顶部越来越平。然后呢，在波形转折的位置，把一边往下压，另一边往上抬，原本平滑的斜坡就越来越陡峭。每加入一条频率不同的正弦波，就是在对原来的波形进行一次修正。最后呢，原本平滑的曲线就可以变得尖锐了。无论是方波还是三角波，以及更加复杂的波形，理论上都可以用类似的方法拼出来。所以，当我们在面对一个复杂的信号时，就可以反过来操作，把它拆分成许多条最基本的正弦波，再分析这些正弦波里面哪些是高频，哪些是低频，以及每一种频率的强弱有多大。这种把复杂信号拆分成不同频率的方法，就叫做傅立叶变换。傅立叶变换不仅仅是一项技术，还是一套理解复杂世界的方式。它把复杂的问题呢拆解成了很多个简单的问题。当我们从复杂里面找到隐藏的基本结构以后呢，我们就可以对它进行分析和处理了。这种方法呢，使得傅立叶变换遍布了整个现代科技。比如降噪原理，如果在录音的时候混入了空调的环境音，那么降噪系统就会先通过傅立叶变换，把声音拆分成不同的频率，识别出哪些频率更像噪音。一般来说呢，空调的噪音通常是集中在某些相对固定的低频上，而人说话的声音是在不断变化的。接下来呢，只需要把噪音的频率裁剪掉，把剩下的部分重新组合起来，人声就会变得清晰。又比如图像压缩，一张图片看起来是由无数个像素组成的，但用傅立叶变换的思想，可以把这张图拆分成不同频率的信息。低频主要是决定画面的结构，高频则包含大量的细节。于是呢，我们适当压缩人眼不敏感的细节，就可以大幅度的减少图片占用的存储空间了。在无线通信里，傅立叶变换可以把复杂的电磁波信号拆解开，提取出目标频率。但傅立叶变换的应用早就超越了声、光、电了。像气温的变化、恒星的亮度，甚至经济数据的波动，这些都不是物理意义上的波，但它们都会随着时间发生变化。只要一个变化里面包含一定的周期性或者是频率的特征，那我们就可以利用傅立叶变换去分析它们，识别出其中的隐藏结构。你看哈，有些东西呢看起来很复杂，但它可能只是由很多个简单的规律组成的。而数学非常神奇的地方就在于，它根本就不在乎一个系统究竟是干嘛的，只要这些系统的变化规律是类似的，那么完全不同的事情就可以用同一套数学框架来计算。最后呢，如果你也对这些有趣的科学知识感兴趣呢，欢迎加入我的个人专栏，我会在这里持续的跟进前沿科技的发展，陪你一起探索宇宙的奥妙。